今天晚上，著名歌星慕容金宇在市电视台录制一场演唱会。演唱会本来十分顺利。据消息人士透露，此次演唱会出现了一名神秘男子陪伴在慕容金宇左右。哇，斌哥超屌的，什么情况？这一传言证实了慕容金宇谈恋爱的事实。这名男子身份目前尚不明确。 回来了，今天这边。人又去新疆了，又去兜风了吧？喂，你们什么情况啊？不是，你们什么情况啊？我们是兄弟啊！对啊，我们兄弟啊。你不是跟我说你是修车的吗？啊，也算啊。有点乱，关系有点乱。你们到底是什么情况？他是我女朋友啊。谁是你女朋友？哟，小白哥，原来也有你搞不定的时候啊！不过品味不错，祝你们幸福。来喝一个，万事如意。阿秋，南哥，好的，来这边去。秋哥，南哥，斌哥，好，来，廖老师。廖学兵啊，我对你的私人生活一点都不感兴趣。不过这个事情你得给我解释一下，要不以后你怎么教书育人呢？啊，邱主任，我跟慕容冰雨绝对什么关系都没有，这都是报纸上乱写的。廖学兵啊，不光是空穴来风吧？啊，真的什么都没有。我还有课，先走。哎，说吧。我说你小子最近干嘛呢？在这儿混呢？李玉忠，你想干什么呀？我想干什么？如果你再这样，我就告诉廖老师。你告去，你告啊！你告去，你过来。明天这时候，你先给我送要不然。 钱呢？钱呢？没钱！李忠，你在干什么？廖老师，这都出了校门，你管那么宽干嘛呀？你是个学生啊，你看你像什么样？拿着刀，你欺负周安干什么？你说你在学校跟我啰嗦也就算了，这出了校门了，你给我磨叽什么呀？你少给我吊儿郎当的，你是黑社会啊！不瞒你说，我还真是黑社会。我老大，大头哥和卷毛哥，你听过吗？所以说，你少管闲事。你给我过来！别动！什么大头卷毛的，我听都没听过啊！他们可是最烦老师的，你可别让他们见着你。哦，是吗？那我倒是想见见他们了。怕你玩不起。 怎么会？只要他们敢来，我就敢爽啊！今天晚上我请客啊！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，周安，上车走。